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不会，我家在小明冰室。大家去到云顶半山，想要吃烧烤，又想吃港式美食的话，可以去这间哦。位于是在国栋加亚的小明冰室啦，而且他们的环境是用 Tiffany 蓝作为主题的哦。小明冰室拥有了多种丰富多样的菜单供你选择，还提供了亲民的套餐。当然，这里的必点菜品就是他们的双飞居宅蛋炒饭啦、啊，饭松软而粒粒分明，随着辣琼的独特香气，真的西北好吃。辣死你妈的鸡扒，的外皮炸得香香脆脆，里面还保持着嫩滑多汁，搭配他们家的三八，使口感更加多层次哦。接下来这道蛮火爆烧肉捞筋，你吃了一定会爱上它，吃起来感觉很像印度米的哦。烧肉是半肥瘦，酱汁是甜甜的，完全是小朋友的最爱。而对于烧烤的爱好者，这里就是你的天堂啦。无论是烤扇贝、烤肉串，还是烤玉米，他们的烧肉都是采用新鲜的食材制作的，烧烤的肉还保持 juicy， 肉肉分量足。当然少不了啤酒的搭配啦，而且最细心的就是你的电动车还可以在这里充电哦，边充电边吃好料后才上云顶，是不是一举两得嘞？